谁都不会坐视不管。爹，我不要，这个婚我是不会结的。我已经爱上赵子龙了。我心里只有青衣一个人，你干嘛非要拆散我们？难道你我之前的或许终身，都是宽口空言皆是不作数吗？难道我对你而言是只能同甘不能共苦的女人吗？保卫城池凭借智勇，或许可以一举而就；而要挽回爱情，要艰难得多。赵子龙要是出了什么事儿，我爹也饶不了你。 如今遍地狼烟，群雄并起，要报效国家，唯有先强自身，不是谁的武功高，就一定能取胜。学武有无止境，必须要国才众长。英雄称王，小则城墙除恶，匡扶正义；大则为国尽忠，济世利民。武功高强者，更应心悯天下，有济世为民之念。 刘备会众除了关羽、张飞，未闻有其他猛将，可否通名？Yoona、常山、赵子龙。